BJD 娃娘拥有了 3D 打印机，只花了127就做了一个这么大的娃屋。之前20万人看过我 3D 打印娃屋的视频，今天一起来低成本 get 娃屋，还有这么多的小家具分享给大家哦，一起开始吧。首先掏出3张悬浮板，建议买0.8厘米以上的厚度，不容易弯曲。然后打印机上工。是不是很多人和我以前一样，以为 3D 打印机很贵又很难组装？但其实爱乐酷 CC2 我只花了2000出头，一只3分裸娃的价格就拿下了，还是风箱多色版。出厂基本都安装好了，把料架装好，识别耗材，安装耗材，等待它自动调频完成后就能开打了。我粗略的画了一个简单的设计图，建模技能为0的我，真的得给分享各种免费模型的菩萨们磕一个。而且最近爱乐酷自己也上线了模型库，可选项更加丰富了。贴上壁纸，先从硬装部分开始，根据娃屋的尺寸，在自带的切片软件里微调一下模型大小，6片地板基本就能适配我这个尺寸。话说这个仿木纹的地板真的很漂亮，还是卡扣式的，不用再自己苦哈哈一片片的贴了。再组一个小窗户，挖洞安上去，用梳力立起来，就获得了一个基础的娃屋框架。然后来到软装部分，大件小件的家具框框打印。机器自带的摄影功能很有意思，可以观察模型打印的过程，而且风箱版比较静音，家用也不会觉得吵。内置了复合滤芯，可以过滤高温打印过程中的细颗粒物，挥发有机物和异味，用起来也比较放心。打印空间大还是挺好的，这种大的收纳柜也能直接打出来，而且它还可以自动识别更换耗材是什么颜色，还剩多少，它自己就能知道。多色模型一次就能打完，不用分盘，特别方便。打印完成，把所有的家具组装起来。给大件家具们安好家，整体区域就规划完毕啦。再把小摆件们一个个的放进去，填充整个场景。还有一只超级可爱会动的小猫咪，小摆件摆完，瞬间丰富度就上来了。给你们看看细节，爱乐酷 CC2 打印小物件的精度也还是很不错的。把娃娃放进去，拍照真的非常出片。自己 DIY 娃物真的太好了，想要什么就可以立刻拥有。最后总体算下来，一共用了1770.7克耗材，算下来只花了90.02元，真的超级无敌划算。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我以前光买一个打印床就花了90多。另外打印了这么多可爱的小家具，来几个可爱的宝宝一起分享吧。